近日有两个消息是关于火箭队的。第一个消息是火箭心仪已久的安东尼终于度过了澄清期，他将成为一名自由球员。根据之前的消息，他将会和火箭签下一份底薪合同。另一个消息是火箭将队中年轻的中锋阿努阿库送到了独行侠，换取了选秀签的互换权。如此一来，火箭阵容的保障合同仍然是14人，他们依然可以在自由市场签下一名心仪的球员。那么火箭争冠会选择谁作为最后的拼图呢？特雷沃布克标准的内线蓝领球员，爱撞内线，上赛季为篮网打了18场比赛，可以得到 10.1 分 6.6 篮板。他的年纪比内小，会是乔佩拉合适的替补之一。胡德在骑士开出资质报价之后，联盟没有任何球队给胡德一份报价。胡德只有26岁，正值篮球生涯的黄金年龄。即便他之前有一些是非，但他依然有立足联盟的实力，只是缺少一个机会。克劳福德上赛季38岁的克劳福德依然能拿下场均 10.3 分，是森林狼替补席上一把尖刀，只不过年龄确实影响了他的市场价值。现在他还未收到任何报价合同，此前有传勇士会签下克优，但都没有成型。门罗的年纪不大，但自从离开雄鹿之后，他的状态下滑很严重，流浪多支球队，上赛季场均拿下 10.1 分 6.3 篮板。小球时代，像门罗这种靠背打为生的中锋越来越少了，如果火箭能将他拿下做为卡佩拉的备胎也是不错的选择。为了惹火队史的传奇球星，却得不到一份养老合同，真不知道热火管理层怎么想的。如果韦德愿意加入火箭，那么香蕉船兄弟都将聚集在西部，而除了詹姆斯，其他三位在火箭队联手